来，我们松韵先和大家打个招呼吧。大家好，我是谭松韵。是台本错了。但是我们刚刚主持人说两位一起来，怎么就一个人呢？我不知道，我找不着，我找不到张新成了。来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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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在这儿，在这儿呢。哎呀，哇，还。因为我是糕点师啊，我给大家准备了很多糕点、哦、啊，做蛋糕去了。刚才你是带着我哥来了？哎哎，这样吧，他把宋威龙也带过来了、哎。所以是要一家人齐齐整整的来到我们这个舞台上。齐齐，对。哎，这个蛋糕，帮我给大家对，到时候分一下，谢谢。哎，这个蛋糕不应该是松韵在剧里面最喜欢吃的吗？是吧？你这么一来，就先送给观众朋友。回去我给他做更好的。哦，做更好的、啊、有榴莲千层。好，那我们的那个李小姐在分发蛋糕的时候，我就来问一下，今天这个威龙没来啊，我们是齐齐整整一家人，那三个人在家里面的关系真的是亲兄妹吗？不是亲兄妹，但是胜过亲兄妹，而且最后还在一个户口本上，大家猜猜是什么关系？嗯，所以说这个人家说哥哥都是别人家的好，特别疼妹妹。那其实我还想问一下，就是拍了这个剧之后有没有什么宠妹法则来教教我们？你觉得我平时都怎么宠你？你想干什么就干什么，哥小哥都会纵容你。就长得这么帅，想干嘛都成是吗？对，因为在戏里我是很爱吃甜食，从小吃到大、嗯、然后小哥长大以后就去当了甜品师。对，他就是为了我学了做甜点，所以听说在剧里还为妹妹专门开了一家甜品店。对，所以刚才做的蛋糕也是我的本职工作之一、啊、所以我们在剧里可以看到很多各种各类各型的这个甜品哈。那松韵在剧中拥有两位哥哥的宠爱，他们有没有惹你生过气？这个有点难回答，你说啊。他说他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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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，有啊，有有吗？但那个生气是一个转折点，这个对我现在我就不说了。对，我们期待一下剧。我觉得给我的这个词儿啊，我真的是不敢问呢。你觉得大哥和小哥最大的缺点是什么？这是一个死亡提问，真的。对，多说点大哥的吧，因为他不在。我小哥的缺点就是暖。啊，我也想有这样的缺点。然后我大哥的缺点是只对我一个人暖。好的，那也是谢谢二位的分享。那新成哥您先到台下休息。好，谢谢。松韵姐请留步。因为除了一家人，等一下，要不要带着我哥走？把大哥哎先带下去休息一会儿。威龙哥怎么没有带下去、这凌霄也不会自己走路，真是送我回家了。记得把大哥带好。大哥酷酷的哈。